你看，哦，烟火，看哪一边好呢？对呀，哇，怎么没有声音？之前都有声音，好大哎！这是金龙吗？圣诞树，他今年说扩大金龙，有它比较宽，哇，真的龙的眼睛来了！一朵花，这里3000万的，天！对啊，今年像个圣诞树，对，都没声音，去年声音好大声的。有什么有一个字，你记得对到声音吗？一节一节，正好全部，这是金色。今年真的比较宽呢。有，它有加一个那个牌皮的也亮，漂亮的台北夜有声音，有声音。嘿，好有想象力，对，观世音菩萨。旁边一样的。哇，这个也很特别，之前都在空调。哇！现在到上面。哇！哎，今年这样子，今年跟以前都不一样。那去年6000万，今年说10万的，那变红色了。 13万的。哎，天空变红色了。对啊，美丽华怎么放那种烟火那么小？这个比较漂亮。不会这样就没了吧？小孩子跟水果。哇！两边都看，两边都看。全都看我这一眼。3D 出来。哇，上面是不是要打什么特殊的？你看那种上面打的。哇，这次说要打101啊。对啊。不知道你现在对啊，你看它烟火它不会打出101。上次有打100。是啊，真的啊。上次天空真的，我看有啊，上次他会打一个100出来。100对不对？没有啊。城市感做出来了。你看。刚才有。就像金色似的。好亮，好亮哦！哇，这个它有搭架的，大给哦。哇，好像一个人呢，好像一个雪人哦。没了。